你有做过那种无比真实的梦吗？相信各位看官都应该体会过，当你醒来的时候，分不清是梦里还是现实中发生的事，往往都会预示着它会即将变成现实。只听见一声凄厉的猫叫将我从梦境中唤醒，窗外仍是漆黑一片。我看了看手机，上面显示凌晨5点。噩梦和突然的惊醒都让我心力交瘁，坐在床上缓了半天，才发觉自己满身冷汗，觉是睡不成了。现在我只要一闭上眼睛，就能想到那浓郁的黑烟和顺着肌肤攀岩的小黑。刚刚谢谢你了。我摸了摸窝在床头的黑猫，起身拿了浴巾去洗澡。睡前已经洗过一次了，只是噩梦中出的冷汗让我感觉不适，于是又简单的冲洗了一遍。热气盈盈的浴室里，我感受着水敲打在肌肤上的温度，才感觉自己像是活过来了一样。梦境中灼烧的感觉太过强烈，到现在那浓烈的黑烟还残存在我的脑海里，挥之不去。我打开电脑，记录下刚刚的梦境。猫仍一动不动地趴在床上，仿佛那声猫叫不是它发出来的一样。太阳出生，房间里被阳光照射出一丝暖意。我把猫抱起来狠吸了2口，它始终懒懒的。我摸它抱它，它都只是略略瞧我一眼，绿色的眼睛里写满了高傲。小黑妈妈今天给你做好吃的。小黑是我捡来的猫，或者说它是主动到我家里的，我觉得有缘分就收养了它。浴室的水仍在滴滴答答的，吵得我心烦，水龙头像是坏了一样，怎么都拧不紧。我尝试了几次，最终还是放弃了。关上浴室门的时候，浴室里瞬间升了温度，滴落的水逐渐放缓速度，落在地上变成了丝丝黑烟，顺着墙壁上升旋转。最近我总是做些怪梦，梦里的事醒来就记不太清了，只记得黑烟火光和强烈的窒息感。每夜半我都会从梦中惊醒，也因此生了场小病。说是小病，可也拖拉了半个多月才好。我身体的确不算康健，但也从没因着一次普通的小病卧床了半个多月的。还有那莫名其妙的梦境，我疑心是新搬来的这个房子有问题。刚搬来这没几天，我就噩梦缠身病倒了，天天在床上没有食欲，也没有力气下床。孤儿还没好好的看过一遍这个房子，房子是我从一个戴着口罩的女人手里租下的，很便宜。女人也算是实诚，跟我说这房子以前遭过火，哪怕没死人，但后来重新装修也没人敢买。遭灾遭病死过人的房子，大抵都是没人敢买的。可我不太明白，现在的人连火灾都这么避讳吗？看着女人脸上未被口罩完全遮掩住的烧伤痕迹，最终我以低于市场价1半的价格租下了这间房子。房子装修得很漂亮，没有留下一点火灾的痕迹，价格地段装修都可以说是撞进我心坎里了。除了这场病，从小爷爷就说我阴气太重，男阳女阴，女孩阴气本就重，我又出生的不是时候，生在了鬼差娶亲的时候。据说小时候我因为阴气重，一个大活人险些被阴差当成死人勾走，我一直没把这些话放在心里。我不信什么牛鬼蛇神的，也一直觉得家里说的这些只不过是怕我被人贩子拐走而编出来吓我的瞎话。虽然从小体弱，但也无灾无病的过了这么多年，直到和父母大吵了一架，搬来这个城市。客厅的表滴答滴答的转，我穿着睡衣站在卧室门口，门口的墙上有个黑色的形状，长得很奇怪。我用手摸了一下，不像是墨水或是什么东西染上去的，更像是从墙里渗出来的痕迹。便宜果然没好货，我嘟囔一句，准备去找个东西遮盖一下。虽然痕迹不影响什么，但来回总能看到，让人心烦。这个位置很快就被一个带着些傻乐的海绵宝宝大头贴占据了。我没有多想，租的房子或多或少的会有点不如人意的地方，一点黑色的痕迹不碍什么大事。刚坐下没多久，卧室门口就发出了一阵声响。我合上电脑出去查看情况，不知道是哪跑来了一只黑猫，把我刚贴上海绵宝宝贴纸整掉了。那只猫犯了错也不知道跑，就呆呆地站在我卧室门口，应该是个野猫。我在小区群里询问无果后，得出了这个结论：猫生得很漂亮，浑身没有一点杂毛，眼睛像个绿宝石，完全看不出是一只流浪猫。我摸了摸猫，下定决心收养它。我上小学之前都是跟着爷爷一起生活的，它的其他话我都记不太清了，唯一印象深刻的就是那句万物有灵。抱着猫转身准备回卧室的时候，我突然意识到为什么客厅的表不动了。我猛然回头，滴答滴答的声音在我面前响起，表仍尽职尽责地走着，是错觉吗？养猫所需要的东西，我点了同城配送，到得很快。不过令我奇怪的是，猫并不吃我专门买的猫粮和猫条。我试着自己做了些鸡胸肉，它也只是看了一眼。我忧心忡忡地看了一眼猫肚子，或许是它现在不饿。很快我就无暇顾及猫了。这几天的夜晚对我来说意味着煎熬与恐怖，哪怕我喝了再多的咖啡，每到1点左右都会支撑不住昏睡过去，重复那些噩梦。大把大把的烟雾争着往我口里灌，火舌舔舐上肌肤，所见之处都充斥着浓浓的黑烟。我瘫坐在地上，手脚都软得没有一丝力气，只能任由自己被烈火焚烧。紧靠着的墙体温度慢慢升高，救命救命！呼救在此刻对我来说都是一种奢侈，稍一张嘴就止不住的咳。火势越来越大，我只觉得整个世界都是黑红交织的，像被关在蒸笼里一样。火与黑烟无休止地缠上我，四面八方无处可逃，意识逐渐消散，眼前也模糊不清，只剩一片黑暗。在火焰灼烧的声音中，我听到了一个微小的心跳，与我不同，却又如此相近。肚子随着心跳一下下鼓起，越来越大，像是一个快要胀破的气球。一双血手破肚而出，直奔我的面门。又一个深夜，尖锐的闹铃声将我吵醒，我趴在床边猛咳，肺部像是被塞进了无数朵棉花一般。猫从我床边越过，略带冷淡地看了我一眼。彼时我正贪婪地喘着气，像是要把周围的空气吸干一样。熟悉的火焰，熟悉的黑烟，被火灼烧的刺痛感和肚子里钻出的手。我又一次做了这个梦，直觉告诉我这不是个好兆头。我决心找一个大师来看看。我们村子里很多人都信鬼神，特别是老一辈，因此有几个常年在村子里游荡的大师很受人尊敬。我之前是不信这些的，也没有留意过大师的联系方式，只好联系了我的发小。
导，让他帮忙找一个靠得住的。大师，你从前不是从来不信这个的吗？怎么出去了一段时间转性了？我暂时说不清楚，总之你帮我找就是了。我最近总觉得身边不太干净。行，等着好消息吧。不过你爷爷就是个大师啊，很出名的，好几个村子都尊敬他。你干嘛舍近求远啊？我和我爸妈闹别扭了，你又不是不知道，要不然我能跑出来住啊？这个事先别跟他们说。行，知道了。发小的速度很快，大师没多久就上门了，是个留着长胡子的老头，穿了一身道袍，看着倒挺唬人的，不知道是不是有真本事。我将症状与他一说，他就皱起了眉。桃木剑挑起伏火，我瞬间仿佛又置身在了火场，眼前是四处弥漫的黑烟，背后的墙体通红，肚子在火焰的乱舞中悄然鼓起。就在鬼手直冲我面门而来的时候，桃木剑带着火光驱散了周围的烟雾，一声声尖锐的哭啼在我周围响起，身边原本平静的黑雾被刺激的翻涌起来，鬼手肉眼可见的加快了速度，我甚至嗅到了他身上被烧焦的味道，可这都被桃木剑一一挡下。不知过了多久，烟雾逐渐散去，透出一点光亮，我回了神，发现自己正坐在客厅里。大师，这是成功了吗？刚刚那副场景让我感觉到这个倒是有点真本事的，因此态度也就恭敬起来，从不信鬼道，觉得有脏东西，再到请大师，前后后不过3两。天从小到大，阿爸跟我说那么多有关鬼怪的事，我却怎么都不信，不知道自己亲身经历过，才肯半信半疑的相信那迷信半点鬼阴，怨气很重，一般都是找死过孩子的妇人寄生，怎么会缠上你一个小丫头，真是怪呀。大师感慨了几句，却没有细究缘由。我突然想起火光里渐渐清晰的微小心跳，与我不同却又如此相像。辞谢了大师之后，我整个人都轻松不少，困扰了几天的噩梦事件的解决，让我有了丝丝的安心，也因此我没能看见大师盯着小黑那满脸思索的样子。日子一天天的过去，似乎一切都在向好的方面发展，只除了我这段时间好像吃坏了肚子一样，看见油腻的东西就觉得恶心想吐。我食欲一向不好，也因此没把这件事放在心上。猫一如既往的懒，整日躺在沙发上，连动弹都很少动弹，只有在我粘贴纸的时候才会有些许兴致。原先我以为是他对贴纸感兴趣，拿下来逗了他好几次，才确定他是对墙上那个黑色的痕迹感兴趣。只要我一用东西遮盖住，他就一定要来把这个东西碰掉。那个痕迹实在碍眼，看久了甚至还有点晕，可猫总在这上面和我作对，久而久之我也就不在意那片黑色痕迹了。猫的胃口和我一样不好，我是天天觉得恶心吃不下东西，猫则是天天只吃一点。我做的鸡胸肉，买的猫粮，它都只肯赏脸吃那么1-2口，我拿它实在是没办法。可看它一点没有消瘦，我只能将这归结于它是只野猫，会自己找东西吃，和猫一起生活了1个多月，它半点没有被我养熟的意思。好几次我看见它在家吃完我做的饭，转眼就去小区外面的花坛里吐出来，我不由觉得暗暗伤心。不过彼时我已经自顾不暇了，小区的隔音不是很好，我总能在夜半听到婴儿的哭声，尖锐刺耳，吵得我睡不着觉，偶尔睡着了也会被热醒。醒来之后头发被汗打湿成一缕一缕的。我是个怕热的人，因此空调温度也开得很低，半夜被热醒之后，紧接着就是一股凉意，冷热交替，我精神日渐萎靡，有时候坐着时莫名其妙的就开始发呆，缓过神来就忘了自己在做什么了。更奇怪的是，我吃的东西越来越少，肚子上的肉却渐渐增多。我疑心是因为精神不振而导致的内分泌失调，去了市医院做检查，想要开点安眠药之类的帮助睡眠，却没想到，恭喜恭喜，不过这边建议还是要您的丈夫来陪您做个全面检查。拿到化验单的时候，我呆呆地看着上面的数据，字在我眼前糊成一团，变成几个简单的黑色色块，耳边充斥着风声，医生的话在脑海里转了几圈。为什么我会怀孕？我连男朋友都没有，又是鬼吗？夜半的婴儿哭声冷不丁的就钻进了脑海里。我突然想起那熊熊火焰和穿破肚子的手，鬼真的被大师解决了吗？还是悄悄地寄生在我的肚子里，等待出生，再也顾不得和家里闹的矛盾，面子始终都没有命重要。从医院回来之后，我火速收拾行李，踏上了回老家的旅程。这栋房子太过诡异，绝不是没有死过人的样子。拉着行李箱出房门的那一刻，在我看不见的背后，墙上的表停止了转动，它与对面墙上的黑色痕迹相对着，像是在嘲笑我的愚蠢。大巴车在山路上摇摇晃晃，7、8月的烈日让大巴像个会动的蒸笼一样，我感觉整个人都要被颠簸出去了。奇怪的是，这时候反倒不反胃恶心了。猫在我腿上窝着，时不时的叫2声，一直到下车，胸口那股浊气才算吐了出来。爷爷住在离县城很远的小村子里，我们一直想接他去城里，可他始终不愿意。幼小英回来了，哎呀，几年不见都长成大姑娘了，出落的多水灵啊！刚踏进村子，就遇见了隔壁王奶奶，回来看你爷爷呀。这个点老谢应该在家呢，快回去吧，瞧把孩子热的。王奶奶看了看天上的太阳，跟我嘱托道。我道了声谢，接着向老宅子走去。小黑似乎很怕生，王奶奶一出生，他就缩我怀里不出来了。这孩子怎么背后一团黑气？穿过层叠的树林，小屋在林叶斑驳处显露了身影。爷爷正躺在庭院的摇椅上乘凉。爷爷这些时日的胆战心惊，终于在这一刻得到释放。爷爷脸上的皱纹比之前更多了，头发花白，已经完全找不到黑发的踪迹。他睁开眼睛，从躺椅上直起身，看到我的那一刻，脸上的笑容瞬间变成了严肃。你怎么沾了这么多的鬼气？招灵阵需要花很大的功夫才能成型。爷爷将我身上绑上红线，锁在了屋子里。他说我身上被鬼吸食了太多阳气，灵魂不稳，要通过招灵阵把阳气找回来。他说这话的时候，眼里满是恨铁不成钢。我只离家短短数
数月，就险些让自己命丧鬼手，我自己都觉得有些荒谬。猫和我一起被锁在屋子里，爷爷觉得小黑有点不对劲，可黑猫认主，又是通灵的好手，于是将它和我放在同一个屋子里，想要借此来帮我固灵。缠上红线之后，的确再听不到婴儿的哭声了，可烈火仍在梦里蔓延，火焰舔舐着肌肤，空气中传来头发被烧焦的味道，所见之处都是黑烟，眼泪不受控的被浓烟熏出，火舌一寸寸的从小腿攀登着向上。都说火灾里大部分人都是被浓烟呛死的，可我却真真切切的体会到被烈火焚烧的感觉。这场火灾一定不是意外，被关在屋子里不能出去，我无聊的天天趴在窗户旁看。爷爷准备招灵阵，公鸡被掐住脖子放在案板上，下面垫了一张符纸。爷爷说这是招灵的关键，公鸡在太阳出生的时候打鸣，是阳气很盛的动物，在打鸣前杀死，把它体内的阳气都转到血液里，转到符纸上，仪式设在正午，太阳最毒的时候，身上缠着的红线只剩下手腕上一根用鸡血化就的符纸，围着我摆了一圈。这些日子的神志不清和昏昏沉沉，似乎一下子就被根治。我感觉有无数的暖光从四面八方汇入到我体内。喵！一声尖锐的猫叫打断了暖光的传输。是小黑。自从养了小黑后，我只听过它这么尖锐的叫过2次，一次是我第一次梦见火焰的时候，另一次就是现在。它平日里总是安安静静的，以至于这2次叫声都格外令我印象深刻。黑猫通灵，它为什么要打断我孤魂？暖意消散，阴冷感从骨子里透出来，四肢僵硬的像是上了锈的齿轮。如果说刚刚是在吸收阳气，那么现在我能明显的感觉到身体里的阳气四散而出，身体像个破洞口袋，止不住的灌风，人一冷脑子就转不动了。勾魂锁套在脖子上，被牵着走了半天，我才反应过来，周围一片荒芜，没有树，没有花，没有叶子，没有草，白茫茫的一片，看不到来路，也看不到尽头。勾魂锁的另一端握在一个没有头的男人手中，他的脖颈处止不住的流出鲜血，淌了一路，成为了这段路上唯一鲜艳的色彩。这里像是个乱葬岗，却比乱葬岗更加不堪，无数的婴儿汇聚于此，有的满身青斑，有的带着胎盘，还有的只有一半的身子，剩下半边鲜血淋漓。毫无征兆的我被丢在这里，有听过指甲划过黑板的声音吗？我此刻被这样的声音所包围，是无数的婴儿咀嚼我骨头的声音。鬼婴们长着长长的尖牙，每一口都让我痛不欲生。我身上爬满了这样的鬼婴，皱皱小小的，密密麻麻缩在我身上啃食。更多的鬼婴直接钻入我体内，从骨头血液一点点的向外蠕动，痛觉将每一秒都无限放大。我只觉得仿佛过了几个世纪，啃食过血肉的鬼婴化成星星点点，钻进我的肚子，成为我身体的一部分。我成为了孕育鬼婴的温床，强烈的痛感使我视线模糊，脸上湿漉漉的，分不清是泪还是汗。我的脸早已被啃食了大半，浑身上下唯一完好的地方就是肚子。鬼婴们渴望从那里出生，自然小心翼翼地避开，身体变成了一堆烂肉，血里掺杂着骨渣。在一片纯白的旷野，一双没有焦距的眼睛捕捉到了一片黑色，是一个浑身漆黑的鬼婴，比着其他鬼婴还要再小一圈，紧紧地蜷缩着，只有那双尖牙贪婪地啃食着我的手臂。它像是比其他鬼婴弱一样，连啃食都慢上许多，也因此我才能逮住它。右臂的血肉已被啃食得所剩无几，幸好的是手还算健全，我静静地看着它一路从我的右臂啃食到右手，在它慢慢地啃食手掌的时候，一把将它抓住。我是因为那栋房子才遇上的鬼，这个鬼婴浑身漆黑，一眼望过去像极了火灾里出来的鬼婴，在手里剧烈挣扎，一边翻涌一边尖叫哭啼，肚子里的婴灵像是达成了共识一般，与手中的鬼婴一起翻涌，在挣扎中疼痛是刚才的双倍甚至更多，肚子里的婴灵不断冲撞，像是马上要出生了一般。我用尽全身力气攥紧手中的鬼婴，不知道是哪里来的勇气，我强忍着疼痛，捡起地上未被婴灵完全啃食的骨头，骨头的一端被啃食出尖锐的白刺，恨意涌上心头。我将骨头狠狠地穿透右手手掌，刺入鬼婴的身体，骨头上残留的血液与鬼婴黑色的身躯交织在一起，鬼气在右手四散开来。那只焦黑的鬼婴逐渐变成了一只死去的黑猫，食指上冷不丁地出现了一根红线，拽着我向前。阳光再一次洒在了身上，重新睁眼的时候，有种恍若隔世的感觉，眼前映进一片用鸡血画就的符纸。不远处，爷爷紧皱着眉头，我顾不得多想，拽下一大把符纸，就朝着小黑的方向冲去。黑猫在屋檐下懒懒地躺着，一副睡着的样子，直到我跑到它身旁，它也没有丝毫察觉，趴在地上一动不动。符纸贴在黑猫身上的那一刻，猫瞬间被惊醒，尖锐地惨叫着，它身上跑出了无数的黑气，它用力挣扎，想要甩掉那些符纸，却只是徒劳。慢慢的，它挣扎的力度小下来，蜷缩在一起的身躯渐渐地变成了一个焦黑的婴儿。果然是他搞的鬼。纪灵爷爷注意到这一幕，走上前来查看，符纸随着他的走动飞上前来，将婴儿团团围住。这小鬼连我都骗过去了，爷爷这到底怎么回事？我扶着墙勉强站稳，被骨刺穿过的右手止不住的颤抖。每个人身上都会有因果福报，可刚刚降世的婴儿是没有的，他们赤裸的来到这个世界，所有的因果都要从父母身上索取，一旦没有形成自己的因果，就早早夭折，是无法进入轮回再次转世成人的。他就是这种情况。婴儿被符纸包围着一动不动，像是被镇住了一样。他倒也聪明，找了只死猫的身体，想要借着活人的肚子重回人间。那现在应该怎么办？爷爷摆了摆手，示意我进屋。乱七八糟的红线在床上堆着，还没来得及收拾。要是想彻底摆脱他，那就需要你到他死前的幻境里亲手杀死他，要让他知道他已经彻底死了，无法再回到人间，断了他的念想，他才能魂飞魄散。时隔数日，我带着爷爷给我的符纸，再次回到这个房子。房子是那场火灾的发生地点，符纸在这里会自动的带我进入幻境。深夜火从卧室里被点燃，一个女人
人面无表情地站在火焰面前，孩子被丢在床上，任凭他哭得怎样大声，都没能得到女人的一个眼神。火机被女人紧攥在手中，床边的地上散落着摔碎的全家福，火势越来越大，隐约能听到楼下有人在喊着火了。女人这时候好像才回过神来一样，她慌乱地扔下火机，想要向外跑去，浓烟封锁了出去的道路。在熊熊烈火中，她听到了孩子的哭声，她最后回头看了一眼床上的孩子，随即慌不择路向外冲，到处都是火，黑烟绕在人身上一圈又一圈，完全看不清眼前的道路。我的灵体到的时候，孩子已经停止哭泣了，他的气息很微弱。我看了一眼逃走的女人，确认她就是将房子租给我的那女人，随即捡起了地上的玻璃碎片。面对一个成年人，婴儿是没有还手之力的，特别是一个奄奄一息的婴儿，哪怕他如今是鬼婴，可当我把玻璃扎入他脖颈的时候，他也只是无力地冲我呲了呲嘴里的獠牙。女人很快就被赶到救援的消防员带走了，婴儿在起火的房间里早就失去了呼吸。火焰在周围退散的时候，手掌上似乎还残留着玻璃留下的刺痛感。我呆呆地坐在客厅的沙发上，突然发现对面墙上的一片黑色的痕迹消失了，原来和他有关，怪不得他总是将贴纸碰掉，哪怕鬼婴消散，这座房子我也住不下去了。我连夜联系了房东，也就是那个脸上有着烧伤痕迹的女人。在幻境中，火明显是他放的，他为什么放这把火？与我无关，他与鬼婴是什么关系？也与我无关。我只知道他的隐瞒让我遭受了这场浩劫，我迫不及待的要退租，我要远离这栋房子，这不符合约定的，约好了要住3个月，你这样突然退租，我没法做生意的。房子里面有什么你最清楚，不退租的话，我倒是要好好宣扬宣扬几个月前那把火是怎么烧起来的。他那边很久都没有动静，最后也没回答我这句话，只把剩下的租金退还给了我。很久之后，我偶然间在别人的口中听说了他的故事，据说是为了一个男人和家里闹翻了，结果怀了孕才知道男人早有家室，孩子生下来之后，男人给了点钱就再也没来过。平时很开朗的一个小姑娘，一下子就不行了，偏这时候家里还遭了火灾，把他儿子烧死了，自己的脸也被烧毁容了。谈到这里，树下的几位大妈还感慨了一句可怜。也许现在只有我和那个女人2个人知道，那把火究竟是谁放的。或许是觉得不想活了，想要烧死自己和孩子，可到了最后一刻，自己却先退缩了，也或许只是单纯的不想要那个孩子。人世间的事谁都说不准，他被骗感情固然可怜，可是纵火却更是害人害己。他最后回头看向鬼婴的那一眼，不知道是不是包含着后悔。鬼婴的是了结之后，我被爷爷留在老家好好的学了几年岐黄之术，照爷爷的话讲，我这个体质如果不懂怎么避鬼捉鬼，迟早会被鬼怪啃食的连渣都不剩。和鬼怪打交道真的很刺激，至少能遗留在世间的鬼怪多是带着怨气的，自然也不会是正常死亡。见惯了那些鲜血淋淋的画面，我感觉我的胆子都比以往要大得多。小音小音，该起了，今天的课业还没完成呢。爷爷又在窗外叫我，我认命般的将红线缠在手腕上，叹了一口气，走出屋门来了。爷爷屋外的阳光正好，树叶在风的撩动下发出细碎的沙沙声。或许以后我也会像爷爷一样，成为一个厉害的大师。